挑战一个故事，写一首歌。今天的故事来自上一年广东 IP 粉丝的投稿。他说他有一个爱了很久的朋友，他一直用朋友的身份陪在他身边，他也害怕如果戳穿这层关系，他们的关系就回不到从前。他们经常被别人调侃成一对，但每次看他認真解釋的樣子，他真的很心碎。旁人都講我倆登對，看你解釋我在旁越氣餒，然而只可挽着你想少少一句，柔情萬歲，友誼萬歲，將心裏愛意藏在這身份寄居，難躲不牽手的愛侶，總好過分手的相聚，留下我在你身邊，永遠等待，友情萬歲，友誼萬歲，將這局愛侶留在你身邊寄居，從此甘心替你負累，傷心有我陪你受罪，留下我在你身邊，永遠等對，來日等你發現我倆在等對。